今天这个沙特曼自己可以下载，拿来当成这个手机的桌布，可以保佑大家考试考100分，然后工作呢是步步高升，好吗？你干这种事情，妈知道吗？你不要这样，你不要这样，他把你弄得好好的，对不对？你妈知道你在电脑前都在做这件事吗？你妈有没有跟你？你妈有没有告诉你，做成海报要说对不起？快说，快点！这张是他妈做的。他有说对不起，他说了。你妈没有告诉你，做成海报对不起。好了，你想听什么歌？哦哦，这是一个那个舞台的设计。说好不哭，对不对？这是。五月天跟周董的时候的那一场舞台的现场，你真的太会点了，你们可以大声的带着我一起唱吗？可以吗？再一次来，老师前奏。你会微笑放手，说他不哭让我走，开心吗？原来在场都是假舞迷，真铁粉。